森林里的冒险故事。在一片茂密的树林中，生活着一只名叫豆豆的小松鼠。豆豆特别喜欢收集各种坚果，不过它有个小问题，总是容易害怕。每当树叶沙沙作响，它就会飞快地钻进自己的树窝里。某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豆豆在林间发现了一颗会发光的橡果，金灿灿的像个小太阳。可是这颗神奇的橡果滚进了一个幽深的山洞。豆豆站在洞口，心跳得厉害。他既想得到这个宝贝，又不敢进去。这时，一只蝴蝶停在他身边说：“豆豆，你可以先数到3，然后慢慢往里走。山洞其实很安全。”豆豆闭上眼睛数完数，鼓起勇气踏进了山洞。出乎意料的是，洞里有好多会发光的萤火虫，把整个洞穴照得如同白昼。豆豆很快就找到了那颗发光的橡果，开心地转起了圈圈。当他带着战利品回到森林时，所有的小伙伴都为他欢呼。豆豆告诉大家，原来只要勇敢地迈出第一步，恐惧就会消失不见。从此以后，豆豆变得越来越有勇气，经常帮助其他胆小的小动物。